带水抢修时可不可以进行焊接作业？带水焊接时，咱们选择酸性焊条节422，由于水流不大，咱们使用瑞菱焊机电流调到135，正品焊机有断电保护，非常安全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干。3.2直径焊条。干活时，只留焊机正接焊把的位置接在减号上，地线夹的接夹号，温度比较高，容易起壶，加推力。加热引壶，热引壶加到最大，从无水一侧起壶，向另一侧进行焊接，尽量选择连壶一次性直接成型。咱们一起看下操作细节，大家观察一下。咱们在不漏水一侧进行引燃电壶，然后呢向前进行焊接。带水焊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注意朋友们必须2个人以上操作，必须要有安全意识。焊接时选择酸性焊条节422，不要拿506、507等碱性焊条焊接。像这种常压的、没有压的活是完全可以焊住的。如果说带压，压力较高，这种焊接方法是不可以的，是焊不了的。咱们马上看一下焊后的成型效果。然后呢，大家记得点点红心，点点关注，视频拍摄不易，感谢支持。现在已经不漏了，咱们往上边呢再跑一趟，加强一下焊肉的高度。所以说这种情况啊，咱们以后就再也不需要停水作业了。